因为崔永元的爆料，范冰冰的疑似失联，中国明星大腕们的收入在成为人们关心的话题。不过即便没有阴阳合同偷税漏税，中外范冰冰们的收入也不低。德国经济学者为我们分析了天价片酬道理，德国之声，明星赚大钱，老百姓看不惯，可能不仅仅是中国才有的现象。作为德国美因茨大学媒体经济学的教授，单纯从经济学的角度上来说，您能否告诉我们有没有什么经济理论解释明星为什么会逼普通老百姓多赚这么多钱？冯立木沙，一种可行的解释是，明星在经济学中可以被看作为一种位置商品 Positional skate。 位置商品的这个情况下，就意味着你无法为这个明星找到完全同等价值的替代者。想象我们为了要拍一个电影去找一位电影明星，这个明星就是我为我的这个角色所要找的人选。如果这个明星没有档期，或者说他不喜欢剧本，你就必须找一个替代者，但这个替代者永远不会带来之前那位明星所能够带来的同等价值，你只能退而求其次。就这样，你可以把所有的演员弄成一个排名表，最上面是最红的明星，没有人能够替代他所带来的价值，排名其后的人价值都会有所减少。所以说明星为什么会赚那么多钱，因为他能集中观众的注意力。一个更好的演员，当然这个好不是一个可以明确量化的标准，比如说花边小报对他的报道更多，也可以让他变得更好。只要你能够比那些看上去和你一样红的明星吸引更多一点观众的注意力，就能够享受一种经济上的循环递增效应，吸引更多观众的注意力。不论是镜头、台词还是主题曲，泰坦尼克号成为被争相模仿却难以超越的神作电影。这部投资2亿美元的美国大片于1998年春天登陆中国，创下总票房3.6亿元人民币的纪录。更让人惊叹的是，这个纪录一直保持了11年。德国之声，只是因为一个明星能多吸引一点观众，就有这样的效应。冯立木沙，对于影片的融资方来说，明星是电影能够取得成功的一种保障，所以他们才会为一部还不存在的电影掏钱。明星在这里也有一种指示作用。同时也有研究表明，如果有明星在拍摄现场，那参与拍摄的其他部门人员都会更加努力的工作，因为他们会想，哇哦，我能够和某某某拍戏，我一定要全力以赴。所以说一个明星的出现也能够提高项目团队中的其他人的工作绩效。所以总的来说，有两个原因可以解释为什么明星赚的钱比普通人要多得多。第一，明星是一个项目能够运行的保障，如果参与一个影视作品项目的全是无名小卒，那就不会有人愿意投资这个项目，这部电影也不会有人去拍。这是从制片的角度来说的。从市场的角度来， Iris The Paid Actresses 2016的第五名，他也是榜单上唯二的非好莱坞演员之一。德国之声，那这能说明一个电影明星工作一周就挣1亿人民币，也就是大约1300万欧元是合理的吗？冯立木沙，如果支付这1300万欧元的人能够从中获利，那这就是合理的。如果一个电影只是因为有个明星投入了几天参与拍摄，就赚到了比1300万欧元更多的钱，那这个明星赚1300万就是合理的。至于说合理，要看你问的是经济上的合理
还是道德上的合理。一个公司的 CEO 比他公司的保洁员多挣2000倍的工资。你可以说两个人都是每天工作8个小时。为什么一个人的所得是另一个人的好几千倍？从道德上来说，这是有问题的。但从经济上来说，这个 CEO 所创造的价值确实比那位保洁员要大。采访对象，德国美因茨大学媒体经济学教授冯利姆沙 Johann von Grimschen。